吃不完的小姨妈来喽！看看我们今天吃什么，夏日必备冷串配雪碧，我的天哪，忍不住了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舒服，先吃这个。味道好极了，被汤汁浸泡的小烤肠别有一番味道，太有嚼劲了吧！陆川最爱的肉丸子，一口一大个，吃吃，陆川使我快乐，哈哈！再来个小虾米，我就是吃吃吃，还不会胖胖胖，吃吃吃，不停地吃，被浸满汤汁的小蘑菇太爽了，吃肉使我快乐，汤汁都流到下巴哥了，有没有像我一样爱吃还不会胖的？再露一串软软的小木耳，眨眼一看，一瓶串串都露完了，太美味了，脆脆的鸡脚筋也太有嚼劲了，成功露完。每次大餐之后来个这个哟，哇，太好了吧，干个杯，关注我哦。